好，2007的版本呢，这边插入，这边不是有个方程式吗？好，方程式呢，在这边就建入方程式了嘛，对吧？那比如说你要用除法或加减啊之类的，这边都可以找得到哦。像这个微分、积分都可以找得到啊，甚至极限啊哈、哦，这些都可以。那刚刚的那个 cap 和就是交集和连集在哪呢？我很久没用这个，我们来找一下。交集连集不在这里啊，交集连集在哪里呢？有这里有没有交集连集？所以你就可以这样写。我们刚刚是 SUT 嘛，是不是？好 ，S 好，然后呢，我这边呢就插入，我是连集还是交集啊？我忘了。来，我看看哈、哦、，S 连集 U 交集 S 连集 T 哈、哦，所以你就可以这样打 ，S 连集 U 好，然后呢交集。这边就有个交集，交集 S， 然后呢连集 T， 连集 T， 好，先打 T 好，好，这个可以抠过来吧？好，这样子你就打完这个公式了嘛，对不对？那你如果要继续，有没有办法换行呢？我看一下。OK， 可以啊，可以换行哦。你再按那个，答案就出来哦。程式不好啊，没有按 Enter 就有答案。哦，希望你未来写一个，你程式功力练强一点，就可以写一个了哈、哦。好，那来 OK， 就这样。所以你应该知道怎么写了。好，那你可以教 Word 档，也可以。好，那如果你是教 Word 档呢？各位知道要上传到网络空间要怎么弄吧？不会啊。OK。建议各位用 Dropbox。Dropbox 很安全。啊 ？MediaFire 不好啊 ，MediaFire 不是永久的。而且他为什么30天，然后就说你没有动作就啊？那很麻烦万一你有50000个档案，你每30天都要下载一次对啊，那个不好。OK， 用 Dropbox， 当然如果你坚持要 MediaFire 可以啦齁，你就用。但是呢，如果我去看的时候档案不在，你就零分 ，OK 吗？哦，你可以的哈。好，其实 Dropbox 可以不用安装它的软体、哦、不要误解，它可以不用安装它的软体，我就这样进去。比如说我把刚刚这个档案存起来好了，我把它存起来，储存。寄到我信箱不要，这样我信箱会被塞爆、哦、你还是贴到社团上、啊、好，那这里 OK， 假设我放在这里、哦、Calculus 里面。好，好，我用 setproof、哦、那存起来，建议各位存 DOC 档或 DOCS 档都可以啦、哦，好，就 DOCS 档我存起来。接下来呢，我就在这里，这边有个 Calculus 嘛，哈，那我就按上传，上传。这时候呢，我们把刚刚的那个 setproof 给上传啊，这样就传完了、哦。那各位稍微看一下，这样就传完了。传完之后呢？请你贴的时候千万不要把这一个连结贴过来，那是我看不到的、哦、你要 copy public link， 这个才是我看得到的连结。
public link， 而且你要记得要放在 public 的资料夹底下，就是那个公开资料夹，你放在私有资料夹我根本看不到啊，就算我连接进去也看不到啊。那你要放在公开资料夹，然后用 copy public link， copy to clipboard 啊，然后接下来呢就把这个东西呢贴上来，当然我这个没有正确答案啊，所以我只是示范一下。Y 好像小写，大小写不知道有没有差。土豆是谁啊？啊，这 OK， 这样子就上去了。这样我看的时候就可以看到。OK， 它会下载。OK， 那我就可以看到啊。所以如果你用 Word 打，就可以这种方式啊。啊，如果你用 LibreOffice， 其实更快啊。那我这边其实好，非常建议各位改用 LibreOffice 啊。那如果你会用 LibreOffice， 你应该知道怎么打公式，我就不用教了哈。好，那 LibreOffice 是比微软的 Office 更好，我觉得。好，好 ，OK， 那这就是有关于怎么样缴交作业的方式了。还有没有其他问题？好，没有了。好，没有的话呢，我们就继续了哈，把这边再继续讲完。今天至少应该要把第一章讲完啊。好，代数哈，那刚刚讲的是集合哈，那也讲了一点集合的代数啊，集合有没有分配性啊，有没有结合性？有没有交换性之类的运算。那在数学里面，各位以后离散数学也会用到的，就是代数。那这个打错了， algebra。 那代数的空间我们刚刚已经说了，就是它会形成某个运算，如果两个元素呢经过这个运算之后还是在这个集合里面，那它就会形成一个代数空间啊。所以我们如果说对于某个 S 集合的某个运算差啊，那如果 C 等于 A 差 B 啊 ，A 和 B 都是在集合 S 里面 ，A 差 B 的结果也是在 S 里面，这个就会是一个代数空间啊。那代数空间在整数和实数上面，其实它都具有这种群体环的特性啊。那这是我本人为什么要讲它的原因。你所有的证明，如果未来要证明的话，你必须要套用这个群体环的特性的某个规则去证明，你不能凭空就跳出来说证明完毕，那中间是什么啊？那就不严格啊。好，那如果这个运算差它在集合 S 中具有封闭性啊，那而且有结合性，有单位元素而且有反元素这四项特性的时候呢，我们会说这个 S 和差形成一个群啊。那这是什么意思呢？来，如果 S 这个运算还具有交换性，也就是 ASB 等于 BSA 的话啊，那这样就称为一个交换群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再看一下场啊。如果我们已经形成一个群了哈，就是 A 一个群是有封闭性的，就是 A 叉 B 会在 S 里面啊，这个封闭性。结合性就是像上面这样子的啊，结合性。A 圈 T 叉，怎么样？结合性就是 A 叉 T 叉 U 就等于这个啊 ，A 叉然后 T 叉 U 啊。那所以你只是把连级改换成用这个叉来代表。那
这种有封闭性、有结合性、又有单位元素、又有反元素的这个这种代数空间，就叫做一个群啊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场哦。那这个之后大概在多变数的时候会用到，先看一下。场呢是指说有两个运算，其中一个呢假设叫圈，另外一个叫叉啊。那这个圈和叉两者呢会具有一个特性，就是 S 和圈是个群， S 和叉也是个群，但是圈和叉本身又具有分配率啊，这样的话它就形成一个场啊。那什么叫封闭性呢？封闭性就是说，如果 A 是在 S 里面， B 在 S 里面，那 A 圈 B 呢也在 S 里面。OK， 这个叫封闭性。什么叫结合性呢？就是 A 在 S 里面， B 在 S 里面， C 在 S 里面， A 圈 B 括号圈 C 跟 A 圈 B 括号圈 C 啊，是一样的啊。那同样的，如果叉呢也是一个群，那它也必须要具备同样的特性。怎么是单位元素？就像Java 的零啊、，A 加零等于 A 啊，那乘法的一 A 乘一等于 A 啊，那这里 A 圈 O 等于 O 圈 A 等于 A 的话，那这个 O 就称为单位元素。OK， 那这就很像零，对不对？那这个 I 叉 A 就等于 A 叉 I， 就是它自己的话呢，那这个 I 也就是单位元素。那这里我们故意用圈和叉，各位一定会觉得到底在讲什么。再来看一个反元素啊， A 圈 A 负一等于A 圈 A 负一等于零，这个 O 就是零了哈，其实就是 O 那个单位元素的意思哈。你 A 和 A 负一运算之后会变成零，那这个在加法应该是什么 ？A 负一应该是什么？在加法 ，A 负一应该是负 A， 因为 A 加负 A 就等于零。OK， 那 A 叉 A 负一等于 I， 这个 I 就是那个乘法单位元素，也就是一。OK， 那 A 叉 A 负一呢？这个叉应该是什么？乘。如果叉是乘的话，那 A 又是数字，比如说实数好了。那 A 乘以 A 负一等于一，那 A 负一应该是什么 ？A 分之一，对吧？啊，这个 A 负一应该是 A 分之一啊。如果具有这样的特性，而且又有分配率，也就是 A 叉 B 圈 C 等于 A 叉 B 圈 A 叉 C， 这样就是分配性。那如果两个运算具有这样的特性，我们就称这两个运算和 S 这个空间形成一个场。那这样讲很难懂，因为好抽象，因为数学家就是专门弄这种东西，然后把它的规律弄出来，规律弄出来之后，你套用的时候你就很容易套。那所以呢，啊，场的定义很感觉很不清楚哦。我们如果把这个圈呢用加法取代，把叉用乘法取代，就会比较清楚啊。那 S 圈叉其实就代表一个真正的实例，就是 R 实数里面的乘和加啊。那加 R 和加是一个群，因为它有封闭性啊，有结合性，有单位元素，有反元素啊。那 R 乘呢也是一个群，它也有封闭性、结合性、单位元素，单位元素乘就是一啊，那加的单位元素就是零。OK， 所以它们有封闭性、结合性、单位元素、反元素的情况之下，那这个 A 负一应该就是 A 分之一，也就是 A 的负一次方。好，那又有分配性，所以呢，加法和乘法在实数空间形成一个场，加法、乘法
在时数空间形成一个场。OK， 好，那这样子讲呢，先暂时这样，我们之后用到的时候再补充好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函数，函数。那函数呢，各位应该都在高中的时候都学过一些函数，譬如说 fs 等于 3s， fs 等于 s 平方，这种都是函数。那但是各位有没有人知道离散的函数该怎么写？连续的函数，因为 fs 等于 s 平方，这种都是连续的函数嘛。连续就是时数空间的 0.5 它也有值， 0.65 它也有值。那有没有，你有没有看过一些函数它只有整数有值的，或者只有0123上面有值，其他都没有的？sin of s 还是连续的、sin 也是连续的，对，离散的函数我要怎么描述？ OK， 我们先看连续的范例。连续的范例像这样， fs 等于 3s 平方加 2s 加 5， fs 等于1的 s 次方， fs 等于 sinS。 OK， 但是呢，离散的部分这个反而对我们资讯领域更重要。这种函数呢，我们离散的部分通常会用递回的方式来写。各位现在正在学 C 语言嘛，对不对？马上写一个怎么样？好，马上写一个。好，那譬如说从1加到 n， 这个就是一个离散的函数，我 fn 等于从1加到 n， 那这也是一个怎么讲，就是我用回圈就可以写到，用 for 回圈，各位 C 语言可能要用 for 回圈或 while 回圈就可以写。那但是这种呢，递回函数呢， C 语言也很容易写，只是我要用递回五角。好，我们就来先写个递回好了。好，我坐下来写啊，那我看这里有没有灌 def C 加加之类的。没有的话我用记事本也可以写了。好，对不起佳佳，有吗？好，这里好，有。哇，这个很麻烦。好啊，还要安装，好了就安装一下吧。好，那我们来示范一下什么是离散的函数，而且示范两种写法，一种是回圈的写法，一种是递回的写法。好，稍等一下，因为安装有点久，不过只要安装一次了，之后就不用再安装了。奇怪，各位还没开始写程式是吗？不然为什么这台机器还没安装过？啊？哦，不是在这边上哎。哦，难怪。好。好 ，close。好 ，new 一个 source file 啊。好，这个是一开始一定要写这样嘛，对不对？啊，那如果要输出入的话，就要加这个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写一个函数啊，像刚刚那个函数 fn。好 ，OK。然后呢，如果要做递回的写法，怎么写？来仔细看一下我们的递回。刚刚的在哪里？这里啊 ，fn 等于 fn 减一加 fn 减二，其中 f 0等于 f 1等于一，这是什么意思呢 ？f 0等于一嘛，所以我先写 if n 等于零，请注意哦，是两个等于在 C 语言里面才是判断，一个等于是指定啊。然后呢，就 return 一，对不对？两个都是一啊。
if n 等于等于一，啊，也 return 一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如果都不是 ，return 什么 ？f n 减一加 f n 减二，这个叫费氏序列啊，费氏序列。那这个东西你去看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说，哎，它有点意思是，譬如说我这样哈 ，f 5等于多少？好，我就这样子哈。哦，存一下。哎，这个有点奇特哦，在微积分里面写程式啊。好，微积分的程式啊、，recursive。好，点 C， 这应该是点 C 啊。OK。好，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执行一下。好，太快了，根本就没看到。哇，这个防毒跑出来了。好，来看看它能不能出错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就不用去 read 了。哦，要 debug。哎，奇怪，呵呵，他一直跳出来。算了，我用另外一个写法给你。System post 也可以啦，哦，也可以。啊，去。好，用 System post 哦，这样就可以在里面。好，那就用 System Post 啊，很久没有用这种方法。OK， 一直跑出来哈。哦、F 5等于8，哎，你可以理解为什么它是8吗？它每一个都是前两项相加，对不对？但是0和1都是1。好，那2应该是多少 ？F 2 应该是2，对不对？1加1嘛。OK，F 3呢？一加二变三，对不对 ？F 三是三 ，F 二是二。好 ，F 四呢？二加三应该是五，对不对 ？F 五呢？五加三应该是八，对。所以 F 五应该是八。哎，我们刚刚是八吗？没错。对，我还没断掉。哎，在哪里啊？很久没用，在最下面。对对对，我用这个好了，没关系，我 reset 就好了。好，好，哦，还在个开着，对，这个一直跑出来。OK， 对，是八。所以刚刚 compile 了一次，现在又 compile 了一次啊。好，那这个是递回的写法，所以你它的逻辑其实是很奇特的，因为它会这样递回下去又收回来啊。那你如果了解它的执行过程，表示你对程式的理解已经有一个比较深入的程度。OK 啊，那如果这个东西呢，我们想不要算这么复杂，比如说这个费氏序列，我不想算费氏序列，我想算一加到 n， 我可不可以用递回的写法？一加二加三，一直加到 n。其实你可以想想看，一加到 n 是什么？上 n 嘛，对不对？上 n 就是我如果用函回圈的写法是这样，对不对？
环回圈的写法应该是从一加到 n， 然后呢，这里我先设一个变数叫 s 等于零哈。好 ，s 加等于 i， 然后呢 ，return s 就好了。啊，这样子我们会看到，你会发现说上五、上十是多少，或上一百，十就好了，十应该是55了啊。好，那我们把这个先消掉，这个就不用了，反正我们有 system pause 啊 ，reset。OK， 55 OK， 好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我们想用递回的写这个上，那我不要跟它同样名字哦，因为这样会混淆哈、哦，所以我就用 S 好了，我就用 S 哈、哦。那 SN 应该跟它前面的那一个有什么特性？我们先看哦 ，S 一应该是多少？总和从一加到一，那不就应该是一吗？对不对？好，如果 n 等于一的话，应该是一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你要考虑零的情况，那你就 n 等于零的话就是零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我们其实可以不考虑零的情况了哦，因为假设都是正数的话，好，接下来呢？这个应该写什么？就像上面这个，它是 fn 减1加 fn 减2，那这个应该写什么？这个就应该写 sn 减1、哦、你千万不要就是 sn 哦，不然会当掉，加 n 就好。它是 n 减1再加上那个 n 嘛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一加到 n 减1了，那不是还缺 n 就到 s。就到 n 的总和吗？对吧 ？OK， 所以我们这样写。那我来看 ，print 一样的做法，但是这里改成 s， 这里也是 s， 看看它的结果对不对啊？哎，等一下。哎，继续执行哦，这里哎不见了。啊，把它关掉吗？看一下。哎，真的关掉哎。好，那我试试看好了。哦，真的关掉，它、啊、这边也不行。哎，真的看不到。好，那改教你们一个命令列好了。哎，有时候碰到防毒有点麻烦。好，把防毒拿掉也是个办法，拿掉吧。耶、yeah? ，永久，好，停用十分钟啊，该够了。好，那再试一次。有啦有啦，哎、欸，没有，啊，真的不见了。等一下，是这个问题吗？还是不是？我看一下是不是程式的问题。来，我如果把这一个。我如果把这一个注解掉了，哎，可以耶，所以我们的程式有点问题，应该不是那个问题。我们的程式什么问题呢 ？S 十等于 %d S 十 ，S 十变成 S 九加十，好，那变成 S 八，一直变成 S 一。哦，这里没有 return， 抱歉。奇怪，我为什么会只写一呢？好，好 ，OK， 这样应该是 OK 程式的问题啊、哦。好，那这样就 OK 了。所以这种方式来定义函数，跟这种方式来定义函数都可以。这种方式往往程式还比较短，可是其实它的执行呢，对电脑系统比较伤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递回的。递回会造成 CPU 比较重的负担，那所以这种
东西你能不能能不要用地回就尽量不要用啊，如果你是想讲求效率的话，但是在某些时候它很好用啊，你用地回会让你的结构变得很清楚啊。那这个是我们的例子，我干脆把这个例子呢 call 上去给各位社团哈，那稍微了解一下地回的写法。那这个跟我们刚刚所讲的那个离散的函数的定义啊，基本上就可以就是指这种方式。哇，好像有点乱掉啊，没关系啦，先贴上去，然后呢可能不太满意，不太满意我再贴一版好了。就是各位交作业的时候要小心，你不要贴这样的给我，这样我看不懂啊。那所以呢我个人是习惯用这个啊，所以我写一个给各位看一下。好，这样我的排版就不会乱掉了。然后的是可以复制的，它会采用平面的排版方式。好，那我这样子就不会像 Facebook 边乱掉。各位交作业的时候也请小心啊。那我甚至像我刚刚我们有执行嘛哈，执行的时候我不是按这个吗？那我们可以把这个把它标记下来，然后呢复制，然后我就贴到这边，直接先给大家看执行结果。好，好，那贴这个就比刚刚那个会好看很多啊，所以呢，我就把这一个呢重编一下啊。各位如果交上来这个，我基本上会比较讨厌，所以它的分数就会比较低啊。那你如果编直接这样子啊，就 OK。那我再点进去这边看就好了。OK， 就是刚刚那个啊。好，那这边是岔开了一点话题啊，就是说地回的定义，你可以用这样的定义，其实它可以写成程式。同样，你这样的定义，它可以写成程式。所以数学跟程式其实是一体两面，一个是实作，一个是理论啊。好，所以离散的数学函数通常我们会采用地回的定义方式。那未来如果我在考试的时候这样写，请你也要看懂啊。只是我们现在是连续的微积分，所以这样写的情况应该不多啊，会比较常这样写啊，比较少这样写。OK， 好，好，那今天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些都是函数，但是函数的数学定义，请注意，函数有它的特性啊。那函数的数学定义，通常我们所指的函数，一般在没有讲的情况之下，都是指单值函数，也就是说一个输入只有一个输出的，很少会指多值函数，说一个输入有很多输出的。但是在后面复数空间的时候，我们会需要看到多值函数，一个输入有很多输出的。目前我们看，如果有讲到函数，都是单值的。OK， 啊，而一个输入经 S 经过 F 运作之后会
跑出一个 y， 这不就像刚刚那样？如果我是 f 5不就是8啊？对，刚刚那个啊，那个 s 10就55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这个 x 就是10，然后经过 s 之后就变输出 y 是55啊。那这个如果是 f 的话呢，是5输入 f 之后输出是8，OK 是 y 啊。那这个函数跟我们程式的函数其实是一样的意思。程式你比较少会一对多，也很少会一对多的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如果想表达某个函数值，就是 fs 等于 y， 我们会这样写。那有时候会这样用这种符号 f 两点 s 箭号 y， 这个箭号前面有一个一杠的，这个是 map to 啊，映射到哪里？从 s 映射到 y 的意思啊。那这个 s 所在的领域我们称为定义域，就是所在的空间啊。那 y 所在的空间我们称为对应域啊，对应域。那不一定是值域哦，因为值域是有被映射到的那些所成的集合才叫值域啊。有被映射到啊，值域是有被映射到的，对应域是不管有没有被映射到啊，那个只要是在那个映射空间里面就算啊。好，那有时候函数可以有反函数啊，举个例子哦，如果我今天把 s 映射到 2x 啊，那反函数是什么？反函数就会变成二分之一 s， 对不对？你把它映射到二 s， 再经过二分之一 s 的作用，就会又回到 s， 所以二 s 的反函数是二分之一 s。好，那所以我们也有一些比较常见的，像多项式函数 ，fs 等于 sigma 啊，这个 sigma 就是总和的意思啊，请注意总和啊。有没有人不了解这个符号的？sigma 符号，譬如说 sigma 这要怎么讲？sigma 是总和。那譬如说，我如果今天是说sigma x 就好了 ，sigma x， 但是是可以从零到十sigma x， 这样结果是多少？就是零加到十。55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 sigma 这边什么都不要写，就只写一个 s， 那就是55，对不对？那这种是多项式的函数。那自然指数函数fs 等于1的 s 次方，这个在微积分超级重要。那另外有一些它映射域不是它自己，像我们刚刚看到的都是 r 映射到 r， 有时候不是哦，有时候是 r 映射到 z 是整数。举个例子，如果 fs 等于这个符号叫地板函数，也就是说它下面有，对不对？也就是说取它下面的那个整数。譬如说这个符号中间如果写 3.5 应该是多少？应该是 3， 就取它的地板函数 ,3.5 就变成 3， 那 9.7 呢就变 9， 19.8 就变 19， OK。 那天花板函数呢，如果是5.8 那就变6， 5.8 嘛，天花板上一个整数 6， OK 上面的那个就是比它大的那个整数就6所以叫天花板，比它大一格在天花板上就6好好。那函数会映射那有时候呢，我在这个定义域跟值域，如果是这样子，每一个都对应到单一的一个，但是没有对满这种叫做 injection。injection 就是单射那如果呢，subjective 呢是满射，就是说它每一个都被对到了，但是有一些没对到，有一些没对这个，但是值域的部分都被对到了，这种就叫做满射那如果一对一
那这就叫做双舍。OK， 那单舍啊，是不同元素对应到不同的值，不可以对应到相同值啊，这是单舍。那满舍呢，是所有对应域的值都被映射到，双舍呢是一对一对应。OK， 那这个后面如果有用到这个用语，请了解它的意思。好，那有一个函数有，我们刚刚讲说它也可以有反函数，比如说如果是 2s， 那它的反函数是二分之一 s。 那如果是 s 平方呢，它的反函数是什么？ s 平方它的反函数是根号 s， 对，一个东西你把它平方了之后再开根号又回到它自己。 OK， 所以 s 平方 fx 等于 s 平方的反函数其实是 fs 等于根号 s，这是它的反函数啊。那所以呢，你可以看到这个反映射的情况，就是映射过去，你再反过来，就把这个箭号给画反的，就是反映射。好，那这是有时候我们看在映射的时候，我们会用一对一或多对一或一对多哦。那它的意思就是，像这个是一对一，这个是两个对应到同一个是多对一，一个对应到两个，一对多啊。好，那像这个呢，这个是 y 等于 s 平方，这个是 y 等于 s 开根号啊，但是根号有两个解，所以这个呢其实不是单值函数，这一个图不是单值函数，它是双值函数啊，所以它归类在多值函数的里面啊。那这边有一些例子啊，像 y 等于 s 平方，它的反函数呢其实是 s 等于 y 的二分之一，那如果我们用 f 来看的话，就是 fs 等于根号 s 啊。好，那这些是反函数。OK， 现在好像下课了，是不是？好，下课了啊，我们就先讲到这里。那下礼拜我们会开始讲微分啊，所以请注意。那今天的小习题呢，就回去各位做一下，记得下礼拜上课之前交啊。好，那我们下课。